给你交代点事、啊，这是我几个银行的账户、密码、取款密码和网上银行密码都有，还有股票的、基金的，就不知道你会不会用。你平时是不是都不买这些？啊？我们家还有一个保险箱，指纹和密码都能打开，密码是你的生日，最值钱的东西都在里头。 想做什么？认真听。生孩子有时候可能会出现生命危险，比如羊水栓塞，抢救都难。那万一呢？你得知道这些都放哪儿。你平时又不在家，也不关心这些。你别这样看着我，万一呢？不知道这些会很麻烦的。 这样看着我，我还有一张银行卡上存了一百万，那是给我妈养老的，你知道就行，别告诉她。杞人忧天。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。后悔吗？都嫁给你了，彩芬。 最后悔的就是没在你回来那年去见你，我要见着了，一把把你摁床上。为了这事儿，我都后悔了好几天，睡不着觉那年你才多大？敢吗？敢啊！你敢，我就敢。